我是谁？不要走得这么近，走开！此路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。要想过此路，做我女朋友。不可能，不行了，我要老公的。这里没有人。我单身30多年了，都快40年了，做我女朋友。走开！我们去让你拔下草。你不要动手动脚啊！不动了，不动怎么行呢？我拔一下就拔完了，走吧。喂，救命啊！有没有人呢？没有人的啦，给我15分钟拔完了。大哥！你干什么？你是谁呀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什么光天化日调戏良家妇女啊！我跟我女朋友拔草，关你什么事？走开！是你女朋友？不是，他是不是你男朋友？他就说不是了。我们刚认识的。刚认识的，我看不像哦，看你又不像好人。那我哪里写的不好人了？真的是，我从头到脚都好得很呢。好人，他都不是你女朋友，干嘛在那拉拉扯扯？你想干什么？我跟他去拔草，我跟我女朋友拔草。拔草？你来干什么？真的是多管闲事，走开！不要你碍手碍脚的。光天化日，你调戏良家妇女啊？那怎么样？我跟我女朋友在那里恩爱。你来干什么啊？他都不是你女朋友，我说是就是。你是不是想找打你啊？找打你跟我来吗？真的是，你那么瘦我那么壮，我怕你2下我怕你搞扁了。滚开，回家做饭去。等一下你就知道厉害。回家做饭去，不要碍手的。你的好人不错，你让他去调家良家妇女啊？你动手是吧？你是不是打我？好人你不做，有好人你不做，调戏良家妇女啊？什么调戏？你这个和事佬多管闲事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你不走，等一下你就知道要来了。好痛啊！有好人你不做，光天化日你干这种事情呢？我靠！你是不是练过啊，大哥？没有练过，我就不信。平常早上的。看一下，下回不要做这种事情，我跟你说。好痛啊！知道痛就不要做了这种事情了吗？要断了。快点向他道歉。是你谁呀？你那么帮着他？他不是你女朋友，你调戏他，我路见不平，我看到我就这种事情我就要插手。对不起了，美女。大哥，真是谢谢你哦。下回出来真的要小心一点啦。对不起了。快点滚！滚不滚？滚！你大哥，我挡着，我记住你了。下回不要做这种事情了，我跟你说。下回出来，大哥真是太感谢你了。下回出来一定要小心。现在这么偏的路，怎么你一个人单身的出来呢？我还想说上街吃个粉的，没想到在这里出现个色狼在这里。幸好遇到我，如果是没人的话，就麻烦了。快点回去吧，我这里比较偏，我先带你回去，我带你过来这一段就行了。这里太偏了，人比较少，走吧。好的，太感谢你了。